大家好，这是德罗巴汗水坝的森林公园。看哦，这里的环境是非常的好的，还有山水。但是呢，前面有一些告示牌是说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尽量是不要去碰这些山水，是因为这里有的，就是说以前的时候有一些人中过鼠尿病，所以呢，尽量是不要去碰这一些水。看这里的生态环境是相当的好的。看哦，你看啊，这一些河水也蛮清澈的，森林生态环境的树木也是非常的茂盛的。所以呢，如果要进来参观前面的森林博物馆是需要钱的，但是来这里去欣赏风景的话，却是不用钱的。所以谢谢哦。